今年7月15日，姚晨诞下一子，并取名小土豆，小家伙随之也成为大家关注的对象。而姚晨也很大方，经常晒小家伙照片与大家分享。10月14日，姚晨通过微博再次晒出怀抱爱子的照片，并一连发出4个不敢太爱的话语，母爱溢于言表。照片中，姚晨在阳光下抱着爱子，一脸永远也看不够的表情，母爱满满。不少网友感动于姚晨的母爱，称这是无法形容的幸福感。